他已经快要不见了。这个凹痕三年了，我现在觉得有点生气啊！我不知道为什么停在外面这样子也会被 A 了一下，而且还凹在那个后叶子板那个最尴尬的地方，那个轮拱你知道吗？哦，我现在好烦哦！动点车子平常都是我老婆在处理的，因为你们也知道她以前有待过车厂。你不是跟我说你车撞到吗？你靠人来跟我玩 gay？ 对，我叫了四个壮丁。Oh no！ 没有啦，因为你刚刚跟我说你车子撞到了，我马上打电话找了很专业的团队来帮你处理你的车。这个其实很深哎，而且打在这个线上面，其实它真的不好处理。我等一下，他受伤就已经够可怜，你还画他干嘛？这要标记啊，因为等一下才有办法确认这个位置我们有没有真的修回来，不然我等一下修回来了之后，你会就是在这里，是不是在这里？我相信他啦，好不好？不要那么紧张。我再看一下哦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What？ Hello， 我考的名字啊。戴尔登。所以你们修复凹痕，你们还要去学拆东西，多少都会遇到。你拆掉这样怎么修？我这个方形的洞啊，这个工具进去里面修。这个洞到这里这样呢？我的工具就有那么长、啊。我觉得这个厉害。以我的认知，就是车前条太轮拱，他们在车子没有办法升上来的情况下，他们还能做修复，这我就好奇了。继续看下去。现在喷的用意是什么？我们要把车子上面的脏东西先清掉，因为我们等一下在上面敲的时候，若有砸死啊，会让漆面刮伤，漆面刮伤就反而失去我们在修凹痕修复的用意了。哦，为什么在我的窗户上面插那两个东西？我们工具还是要进去的、啊，因为你这片门看起来好像烤过漆，没办法像你上次那样用拉，那个拉的漆会直接掉下来。烤过漆的千万不能拉。那所以我们现在要把你这个窗户隔板撑一个洞，让我的工具可以进去里面碰到那个凹痕。我就可以慢慢的把它雕出来。我们撑的这个宽度有依据的，就大概我们一个小拇指的宽度进去就好。师傅啊，你那个敲敲打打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叫做整平。我是觉得你这个凹痕没有很难，所以我都把它敲深一点。你现在是用那个转的方式，然后去把它挤压出来吗？没错。哦呦，你物力蛮高的。因为我刚刚看着你的那个工具啊，样式是 L 型的啊。没错，这个超轻微的，这个看不出啊。我们现在做的地方是钣金的部分，保险杆它是塑料的。可以啊，热水弄上去就好了。谁用上去它会软化，然后推出去。对，你推出去就可以了。我有想问，比如说好，这个地方有凹下去，有凸一点点的漆，那有办法让漆面再恢复吗？看漆伤的多深呢，因为漆它是好几层喷上去的，太深的话那个一定要重烤。不太深，我们就是用美容的方式，用粗蜡去把它慢慢的一层把它磨掉，磨掉，磨掉。他已经快要不见了。这个凹痕三年了。后来有一个常常问我一个问题：凹痕凹了三年，或者凹了十年，会不会比较难弄出来？因为定型太久。会吗？对，会。我有热胀冷缩，还是什么天气变化的问题？不会，不会。位置算不是以公尺吧？其实我们主要是以复杂度算。刚刚以这么长，对，全部都没有了，而且凹痕都不见了，非常明显，而且用摸的是最准的。好厉害的，超屌，真的。线会比较难雕啊。我讲真的，有专业，我真的没有想过说有机会我能做到凹痕修复。我相信很多观众的想法也跟我一样，车子如果凹痕的话，我们会想要进场，可能去做板烤，那个可能就复杂，车子要放很久，然后你要等到它漆面好的时候才能又洗车来。可是今天遇到的凹痕修复，我觉得很厉害。